文老爹赶紧玩。大家好，今天出了一个新活动，来，林南队先发队服一番赏。好来，那么我们来快速抽过，没问题。来，好，那么我们现在要来换衣服啦。林南球场已经有了，我们换这个海南球场啊，没问题。先到球服，来人圣灵，风味摇摆人，帅。池上，林南必来，一样帅。靠腰，好像只能再换一件欸。好了，换紫草了，没问题啊，零失误的空位啊。啊，其他不够，不够就算了。好，各位观众，我们第二阶段见。那就是主的。好，各位观众，那么现在老爹就要八。好，我们等他们四个人跳个五先。我们等他们四个先跳一下，等一下，跳好了没呀？那么老弟哦，打算用这次用这个制服队哦打我们的排位赛。来，池上两个鱼柱先到，都是我们的新球服的球员哦。好来，我最后选没问题。来，你们要谁？你们先选啊，没关系啊，交给我啊，我林南队啊。好，越野红明被抢走了，我要选谁啊？比赛就该这样，尽我自己的职责。好来，那我们就玩我们的池上两二。完全没问题，林南队服超杰加三，我超爆你啊！对面两只射手啊，哈哈，我也是醉啦。没问题哦，用眼神防守你们了，在我面前玩三分射手，你有什么毛病啊你啊？而且我有新队服哎。美版不会手投降，好，用三井短寿，我们的工程，我们的工程叫做用三井短寿啊，对面短寿啦，靠腰。好来，看老爹的吃上便当，究竟有没有退化？没问题。林南队是吧？好，没进靠腰。好，二比零。来呀，三井想要得分是吧？神经病啊你啊，你在干嘛啊？怎么会在我面前？给我啊，你在干嘛？这个工程干嘛不给我啊？你干嘛？你的工程师欠扁啊你啊！哎，靠腰，
你在守什么鬼东西啊？啊，老弟，前到篮板。这工程都……好了，六比零。这工程，你这个不合格的后卫啊！哈哈，三井又投了，我也是醉了。传球了，哥哥，你这……好了好了，八比零。不是、啊，你这工程不传球的你啊！哎，靠右。好，来得及，没问题。哎，这个越野，没问题，直接来到十比零，我也不传给你了，工程怎么样啊？真是不敢相信。好，弹了进去，十比三。这工程不传球的，我也是看不懂啊。怎么样？哎呀呀，十比六啊，本来稳赢的，不要开玩笑啦。我传给赤木就好了。好，十二比六，我就小智障投篮就够了。这个家伙，哈哈，你在干嘛？传球啦。你们在干嘛啦？你们不是啊？你们要球传给我，传给我！你们两个啊！你们是不是电脑啊？有没有搞错啊？什么鬼东西啊？我的梦想，传给我啦！我不走。传球啦！哎，救命啊！哎，什么鬼东西啊？哎，你还放他投啊？哎呀，我的队服啊！你们到底在干嘛？这工程完全不行啊！打好这球，赤木啊！天哪！我那么大的空档，你看不出来啊？梦想谁也夺不走啊！没问题，十八比九啊！我跟你讲，我空档很大、啊，少看不起人。我大招都没有机会用哎，传球啦！哎呀，这到底是什么鬼场啊？我也是醉了，我真的很大的空档哎。尽我自己的职责，我也不传啊，我才不要传给你们呢。我的梦想谁也夺不走。我这个明明就是空档啊！天哪，什么鬼？真是不敢相信。怎么样？大家都不要传啊，都不要传。哎呀，二十比三，爱什么信啊你们啊？不传球的、啊，一直被盖锅，一直被盖火锅，一直被盖火锅。传得好，有没有看到我这个大空档？好，这样才对嘛，合作无间嘛，兄弟，兄弟啊，这样才叫合作无间啊，对嘛？这样我爱你，你也爱我嘛。我的梦想谁也夺不走。很好，传得好，我又空档了，你又被盖锅了，你又被盖锅了，传什么球啊？绝不轻言放弃。二十四比四，不是啊，我也看不懂这什么场啊。梦想谁也夺不走。那个三井就站在那里呀、啊，我也是醉啦。打好这球，给我啦！不要跟他们看，打好这看戏啦。怎么样？看到了？尽我自己的职责。哈哈。你、哎、靠腰，靠腰，靠腰。首席后卫。啊，各位观众啊，这什么欢乐场啊？我也看不懂啊。这就是老爹铃兰队制服的威力，有没有看到啊？我们很强，到底强在哪？超级王，好了，那么今天这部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